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我们看这个手相啊，这个手相三线呢、有一些三线都偏受干扰啊，而且呢这个生命线和智慧线粘贴处啊有很重的锁链纹，包括感情线有很多啊。所以这种人呢一般都是神经偏敏感的啊，喜欢胡思乱想，性情方面呢比较任性固执啊，行动呢比较偏暴躁一些啊，那不明白自己内心所需啊，姻缘肯定是不好，有离婚之想啊。在事业上呢也有好几次跳槽的，这个你看这个事业线这个中断之后又连续，这里中断后又连续啊，所以说有好几次跳槽或者是改行啊，改行业。但是到了这个中晚年之后啊，他后面的这个夫运还是不错的。那么生命线还是不错，生命线纤长啊，弧度也够，运动细胞发达，身体健康状况是不错的。这是一个，我们看这个手相啊，这个一生财运是非常不错的，三宫饱满啊，不但有太阳线，而且还有这个什么水星线啊，水星线从水星丘出发，一直延伸到生命线附近，这么长一个水星线就非常不错了啊，就在这个更有一些组合形成大的三角形的纹路，三角形的财库，所以说命中啊财运是很大的，这个是需要把握机会的手相啊。我们看这个掌面非常的清晰啊，没有什么杂纹、很干净啊，川字掌。那么手指呢也是比较长，个性独特，手掌清晰，贵气比较重，贵气比较重，贵气重呢就是适合在一些这个公门类行业发展，或者是自己的夫家呀、是当官的有可能啊。那么川字掌的个性还是比较刚毅的，行事果断啊，木星丘也是饱满隆起，生活态度各方面是积极的，为人乐观啊，对人态度方式也是非常不错啊。生命线偏细长啊，金星丘饱满，身体健康有红利，木星丘饱满呢有一些自信，而且财运不错啊。事业发展是这个事业线呢是从月丘的方向发展啊，不是传统型的这个坎宫位置发展，而是从月丘啊，所以说是一个善于交际之人啊，事业发展不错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内容呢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啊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是有困惑呢可以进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